等了15分钟了，还不见人来接站。你现在有钱了，就看不起我们这些穷亲戚了吗？还是不把龙都副局当干部了？不想我们来，你就开门见山直说，我们现在来了，你又躲开，这是人干的事吗？没让你和唐三国亲自来接，已经给足你面子了。知不知道我在龙都多少饭局，多少人要见吗？还有，你别忘记了，要不是我牵线，你有哪门子机会抱上汪少的大腿？信不信我取消掉后天的相亲？我已经让若雪去车站接你们了，你再等一会。请问是七姨吗？我是唐若雪派来接你们的。哼，怎么这么晚？你这个司机还想不想干了？不想干趁早滚蛋，把我们在这里晾半个小时，什么意思？还有，唐若雪怎么没亲自过来？若雪因为身体不适来不了，现在处于下班高峰期，有点堵车，还请见谅。堵车就能晾着我们吗？换成在我们单位，早让你卷铺盖滚蛋了。还有，林秋玲两口子不来接，唐若雪也不来接，他们找一堆的借口，究竟要摆什么谱？妈，你对一个司机有什么好发火的？我们赶紧离开这里吧，全身黏糊糊的，难受死了。等见到林秋玲一家，再让他们检讨也不迟。哼，来接我们车呢？我告诉你，100万以下的车子我们是不坐的。啊！他奶奶的，真以为自己是太后啊？要不是碍于若雪的面子，我早抽你了。七姨车子在那边。算唐若雪还有点良心，派这样一辆好车过来，你一个司机能不能摆正自己的位置？接人的时候不知道给客人开门了，你这个样子，我让唐若雪开除你。妈，你看这个玉石不错。嗯，别乱动，这是平安石。废话，我难道不知道它是平安石吗？好好开你的车，别多嘴。是个好东西，质地非常不错，我感觉自己跟他非常有缘分。这块玉石就当妈送你来中海的礼物了，你拿着吧。谢谢你送我的落地礼物，我也送你一个，好好带着，不准拿下来。不要乱动车上的东西，这佛珠是我从古玩城淘回来的，是真正的金丝楠木，堪比黄金。哼，这礼物是我儿子送给我的，本宫正式收下他，给他一个金子发光的机会。把东西给我放下，我们母子情深，相互送东西跟你有毛的关系？哼，这些东西不是唐若雪的。不是唐若雪的，也是林秋玲的，她是我亲姐，她的东西也就是我的东西。再说了，你一个司机管那么宽干什么？好好开你的车。司机，你这样开车不行的，实在太慢了，这个速度要什么时候才能到桃花一号？你靠边停车。靠边干什么？你要打车回去吗？我来开，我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秋名山车神。对不起，这车子不能给你开。这是唐家的车，跟你一个司机有什么关系？再说了，我们是唐若雪的血亲，你一个外人驳哪门子嘴？停车让我儿子来开，一个破司机有什么资格开这么好的车？再唧唧歪歪，我现在就打电话让唐家开除你。中海路况复杂，你们不熟悉，容易出事。出事也比你开的跟乌龟一样要好。再说了，就算出了事，我们一个电话就能摆平。我妈跟你们中海医药厅长良药东熟得很，在中海只要她出面，出什么事都能摆平。就是，这车是你能做主的吗？又不是你买的，给我儿子开又怎么样？再说了，你也是托我们的福，你一个骑共享单车的命，要不是来接我们，唐家能把这么好的车给你开吗？赶紧停车。有人坠江了，快来救人啊。王八蛋，你干什么？快送我们离开这里。不行，我要去救人。你白痴啊，人都坠江了，肯定必死无疑，你就什么人呢？真把自己当奥特曼了，也救不了人，还牵连我们。没事，他要逞能就逞能，我们自己去桃花一号，顺便让唐家开除他。好汉水深要小心啊，不顾安危真是英雄啊。先生别动，你受伤了，我帮你处理一下伤口。贝贝还在车里，贝贝还在水里，我要救我女儿。这个小伙子好不容易把你们两个救上来，你这样跳下去，他岂不是白救了？你们稍等，我去把孩子救上来。小伙子，你不能再下水了。你现在救了两个人，做得可以了，你已经是英雄了。你要考虑自己安全，要为自己的家人想一想了。你不要再下去了，你做得够多了，谢谢你。别哭，我现在就去救你女儿，一定会让她活着回来。不，你不能去了，已经够了，真的够了，我非常感谢你了。放心吧，等我回来。5分钟了，小伙子肯定死了。这么急的水势，这么深的江底，这么长的时间，他恐怕回不来了。太好了，出来了，小伙子你太厉害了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叶会长你醒了，我去叫医生过来给你检查一下。嗯，不用了，我自己检查过了，没什么大碍，休息2天就没事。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这是红叶会所，专门接待龙都权贵的地方。虽然场子不大，但安保和隐秘性一流。我本来要送你去医院的，可赵夫人非要让你来这里，她要亲眼看到你安全，看到你平安没事，她还让孙老他们出关给你救治呢。赵夫人她是什么来历？来历很大，他是龙都方面的人，这次来中海是为了扫墓，结果车子被人撞了一下，就直接掉入江里了。幸亏有你出手相救，不然就是一车三命。不过你想知道他的底细，还是你亲自问他比较好。他今天本来想要等你醒来的，结果去了寺庙还愿，要中午才能回来。行，我知道了，饿死了，我要出去吃饭了。
会长，你多躺一会，还是等赵夫人回来再去吧。等她回来干嘛？让她感谢我吗？我救人又不是为了报仇。会长，赵夫人的友谊是无数人梦寐以求的，你如果跟她打好关系，以后不仅是中海诸侯，还能在华夏横着走。老杨，我知道能让你拿捏分寸的人绝不是小人物。